现在几点了？你在做什么呢？我们有多久没有说话了呢？好想听见你在笑，今天有没有吃饱？刚洗完澡，玩完猫，还是已经睡着？好想闻到你味道，看看以前拍的照，不知道你现在好不好，有没有少了点烦恼？好不好？有没有少了点烦恼？